劝劝哥过来。怎么了，老板？看到那个胖子们吃一顿饭就点两个素菜，我明白了。哥，啊、一个人啊？怎么了？你也不喝点儿？不想喝，我这下班怪辛苦的，吃点变化。你这吃饭不喝酒啊？你肯定单身吧？这酒是爹，这菜是娘，你喝醉呀、啊，总比你清醒强。我不想喝。这人在江湖走，那哪能离了酒？这人在江湖飘，你哪能不喝高？这男人不喝酒啊，你白在世上走。那哥们儿要不喝酒，他没有好朋友。那行，那黄色给我来一瓶，主要我一个人，我不想喝太多。哥，这就是你不对了。这喝酒啊，咱不能管它是啥颜色，要端起酒杯就是喝，开心喝，郁闷喝。你心情不好不当哥，白的喝，红的喝，举杯啊，咱不能管它啥颜色，喝白的，老弟陪你。行，那喝点白的。那我给哥买上，买上，买上，买上。哥，咱们以后感情会不会有？会有。那就端起这杯酒。行。咱们以后感情会不会厚？会厚。那今晚就喝不够。行。咱们以后感情会不会深？会深。那就不怕打掉人。好。来，宁可今晚不做梦，不让感情留条缝。透了，透了。哥，你吃好喝好。好嘞。老板，俺买单。老板，一共200。那怎么算的？凉菜20，酒水178两瓶。不才198吗？450，我输了呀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人狠话不多，我叫劝酒哥。点关注吧。啊，点个心。对面几个人？对面5人。我们呢？2个。弄的。哥来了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劝酒哥，也是豆哥。今天就带这几瓶啤酒吧。你今天随便劝，我一个兄弟能喝到你词穷，你信不？掌声。道声。来，这朋友一起，皆大欢喜。喝酒一定要彻底，人生得意须尽欢。这杯苦酒，咱都要干，干，干，干。干干。这人在江湖走，不能离了酒。这人在江湖飘，哪能不喝高？这男人不喝酒，白在世上走。哥们儿不喝酒，没有好朋友。碰了。来，来，这今日酒今日醉，不要活得太疲惫，好也过坏也过，只求心情还不错。碰了。哦，碰了。来，你们就这个酒量啊，就再劝几句。我来。胡总，我看算了吧，你的兄弟都趴下了，因为你在喝醉了，没人把你扶回去。算了，啤酒对于我来说就是白开水，这啤酒能喝醉我，我名字倒过来写。来，副总，一条大河波浪宽，端起这杯咱就干，干，干。来，副总，这宁可今晚不做梦，不让感情留条缝。好了，好了。来，副总，这酒是爹，菜是娘，喝醉咱走米，清醒强。来，后了。干，干。你现在叫什么？陈功湖，我叫陈功湖。嘿，陈功湖，陈功湖，经典老许，专治不服。点个关注吧。哎，胖哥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喝酒？你俩怎么来了？走走走走，一起吃。不瞒二位说，没脸回去。这么快过年了嘛，钱也没赚到，回家看老婆那么辛苦，心里又难受，自己出来喝点闷酒消消愁。胖哥，你不要愁，其实我过得也不好，我最近生意一直亏损，都是强忍着风光的，其实自己的苦啊只有自己知道。是啊，胖哥，我也看出你的不容易，天天东奔西走的，也没时间陪家人，那么苦那么累，也只够养家糊口的，确实不容易。你看我表面这样，其实我也难，谁又知道我的苦呢？兄弟，咱们都不容易，一年到头累死累活，也只能糊口。我也想天天陪家人啊，抱抱老婆，亲亲孩子，一起吃吃饭跟家人。可是生活的压力，却让我连这点愿望都满足不了。胖哥，看你一个人在这里喝闷酒，正好我们带酒了，我们一起喝点，说说心里话。行行行，一起喝点，一起喝点。来来来来来来。哎，来，胖哥，这赚钱难，难以上青天。这古有汗滴禾下土，今有工作不胜数。这花钱易，
意似东流水，奔流到海不复返，眨眼不知何去，赚钱累得像头牛，花钱快得似流水，只见物价涨又涨，工资依旧踏不行。来来来，咱们喝一个，你看这还赶赶上，还不是因为今年太难了吗？确实说到我心坎里。上了年纪，咱们走一个，来来来。不得不由得哟，这酒喝着不错，应该很贵吧？让你俩破费了啊！胖哥，你说这什么话？你还不知道吗？这酒是在拼多多上秒杀的，现在拼多多六周年活动，只要1元就能秒杀。你看这一箱山海冰的汾酒，就是在拼多多上秒杀的八大白酒之一。白酒中的典范，入口绵糯，口甜，清香纯正，肥味无穷。还有我手中的苹果13，也是发9.9在拼多多上秒杀的，现在点击评论区链接就能够抢。还有华为和小米也能秒杀，是吗？那我赶紧来抢一个。哎，这辛苦一天又一天，一月到头就是干。这领了工资，交房贷，交了房贷，交水电，辛苦一年又一年，到头来未必能挣多少钱。我这一天天的赚了钱，还得房贷，家里面水费电费发酵那是数不胜数，钱还没捂热呢就没了。铁打的工资，流水的发酵啊。是啊，真的是压力太大，每天还要笑嘻嘻面对所有人，不能表露出来。哎，兄弟，你真是说到我心坎里去。来，咱们再喝一口。来，这人啊，干啥都需要钱。这吃饭穿衣挡风寒，发钱潇洒赚钱难，汗流浃背腿发软，不怕风雨忙赚钱。这感叹一生赚钱不够花，囊中羞涩无奈中啊。是，时间真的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跨度。我们每天都在奔波，却还只能勉强的生活。生命只是不断的一天天重复自嘲。来，兄弟，再陪我喝一个。胖哥，我知道你心里有很多的苦，可是啊，咱们还得少喝，这9分醉就好了，留1分咱找回家的路，因为咱身后没有人，有的是咱们作为男人的责任。咱们男人啊，活的必须是心态，心态调整好了，再大的困难在你面前都不会把你吓倒。来，兄弟敬你。来来，来让所有不开心。来来来，每个人都有差不多的苦衷。老公，早点回家了，马上快过年了。我知道今年你也不容易，我知道作为一个男人，很多话你不知道如何表达，但是只要咱们健健康康的就好了。面包啊，会有的，牛奶呢也会有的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的。早点回来吧，孩子啊也想你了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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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喝点儿。等点儿，我说你们天天喝酒有什么意思？咱就不如喝点白开水，还养胃。哎，龙哥，你这格局小了啊！这人生啊，悲欢离合，怎么能离得了酒？悲，秋景哥，你给说到啥了？咱们就先说说悲啊。这范仲淹说：“这酒入愁肠，化作相思泪。”这苏轼说：“醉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？”这唐文如说：“最后不知天在水，满船清梦假清河。”这悲我算你每年过关了。那欢怎么说？这杜甫说了：“这白日放歌须纵酒，青春化作好还乡。”这陆游说：“莫笑农家腊酒浑，丰年留客足鸡豚。”哎，这白居易说了：“这晚来天欲雪，能饮一杯无忘。”能饮能饮，提个提个，来来来来，来。这离别的时候啊，那就更多。这王维说过：“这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无故人呐。”这许文说：“这日暮酒醒人已远，满天风雨下西楼。”王翰说：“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”这相聚的时候啊，那也离不开酒。这高适说：“丈夫贫贱应未足，今日相逢无酒钱。”故人相逢时无钱买酒，很是凄凉。那喝酒氛围是对的，你总不能说来干了这杯稀饭吧。还真是。这金赞说了：“一声大笑能几回，斗酒相逢须醉倒。”刘禹锡说：“今日听君歌一曲，暂凭杯酒尝精神。”不错不错，你服没服？这杯酒我服了。哎，咱们共同，这青春不常在，喝酒咱吃菜啊！来来来。
小酌怡情，大饮伤身，喝酒一定得适量。还有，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，点个关注吧。